停，在你划走之前，听我说一个数字：35变成3500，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你认为最值钱的美元，实际上已经贬值了整整100倍，而这仅仅是冰山一角。兄弟们，今天我要跟你们聊一个绝对会颠覆你世界观的话题。你们天天用钱，但你们真的知道钱是什么吗？更恐怖的是，全世界都在用的美元，可能是人类历史上最大的骗局。我不是在危言耸听，我有证据。在接下来的时间里，我会用最简单的话，把这个5000年的秘密给你们掰开了、揉碎了讲清楚。但我先提醒你们，这个真相可能会让你们彻夜难眠。如果你们想了解真相，就点个赞，我们开始。如果你们害怕真相，现在就可以划走了。好，既然你们还在，那我们就开始这趟颠覆之旅。我先问你们一个最简单的问题，这个币字你们天天看，但你们想过它为什么长这样吗？下面一个金，上面一横，像不像头顶着一块布？别觉得这就是个简单的汉字，这里面藏着的秘密比你们想象的要深得多。咱们把时间拨回5000年前，那时候还是原始社会，部落里最厉害的人叫帅，专门打仗的。但帅老了怎么办？不能打仗了，就变成师，头顶一块布，开始管内政。最重要的工作就是分东西。想象一下那个场景，一群人围着师，师手里拿着战利品往下分，肉给张三一块，皮给李四一张，工具给王五一件。但东西就那么多，人那么多，肯定不够分，对吧？关键时刻来了，是会撕下一小块布，在上面做个记号，递给那些没分到东西的人，说这是凭据，下次分东西你拿这个来换。这块布你拿着也可以去跟别人换东西，因为整个部落的人都认这个师，都知道师说话算数。兄弟们，你们看明白了吗？这就是最早的币，不是金子，不是银子，就是一块破布。但这块破布代表什么？代表信用。这就是第一个爆炸性真相，钱的本质从来不是那个物质载体，而是信用和共识。5000年过去了，这个本质从来没变过。现在我们快进到现代，全世界最牛的钱是什么？美元。美元牛到什么程度？石油必须用美元买，黄金用美元定价，各国央行都要储备美元。但是我现在要告诉你们一个会让你们三观崩塌的事实，美元根本不是什么主权货币，美元就是一张欠条，而且是全宇宙最大的欠条。你们觉得不可能，觉得我在胡说八道，那我现在就给你们扒一扒美元的老底。1776年，一群殖民地地主跟英国人打了一仗，赶走了英国人，建立了美国。建国要花钱，修路要钱，养军队要钱，发工资要钱。问题来了，这群地主有地但没现钱，怎么办？借。美国政府发行国债，找银行联合体承销。这些银行承销国债，给政府的是英镑，但银行把英镑给了政府，自己手里没钱做生意了怎么办？关键来了，这些银行就把承销的美国国债重新包装，作为记账符号流通。这就是美元的真正诞生过程。兄弟们，你们听明白了吗？美元从诞生第一天起就是美国国债的记账符号，本质上是债务凭证。更关键的是，承销美国国债的这个银行联合体根本不是美国政府的机构，是私人银行联合体，有些甚至是英国资本。直到1913年，联邦储备法案才给这个机构套上宪政约束，变成受参议院管辖，但又不完全是政府部门的特殊机构。现在问题来了，如果美元是借条，谁来还这个债？美国50个州说，联邦政府借的跟我们没关系。美国老百姓说，政府的债不关我们事。联邦政府说，我们没钱还，继续发债吧。看出问题了吗？这形成了一个复杂的债务循环，政府发债，银行联合体承销，然后以此为基础发行货币。要还债怎么办？继续发债，继续以债务为基础发行货币。这个体系的扭曲程度超出想象。我给你们几个数字，准备好被震撼。1971年，35美元买1盎司黄金，现在呢，3500美元，美元购买力跌了100倍。1971年，1桶石油5-6美元，
现在60多美元，跌了10倍。如果按中国商品算，美元大概跌了3倍多。兄弟们，这还叫正常的货币体系吗？这个扭曲的定价逻辑已经完全脱离了实际价值，但全世界为什么还在用？第二个爆炸性真相来了，因为有人在给这张废纸背书，这个人就是中国。没错，中国就是美元定价体系的最后一根支柱。中国用血汗工厂，用资源和劳动力，在为这个扭曲的美元定价体系提供支撑。这就像什么？就像一栋快要倒塌的破房子，但有根钢筋柱子在那儿死撑着，柱子不倒，房子就不会塌。但柱子一旦撤掉，整栋楼瞬间倒塌。更让人愤怒的是，我们有些专家居然说，美元模式真好啊，我们人民币也应该学美元，变成债务货币。我听到这话的时候，整个人都炸了。人民币好好的，主权货币不单非要去当欠条，这是什么神仙逻辑？你们知道人民币最初是什么样吗？1948年，我们发行第一版人民币，那才叫真正的主权货币，有主权信用，有法定地位，完全独立。结果现在有人要倒退，要学美国当债务货币，我就想问，你们是真傻还是装傻？最近我见了个在外资金融机构工作的人，他直接问我，你真觉得中国人有能力管理货币吗？我当场就怒了，我说八路军时期我们就发货币，解放战争我们靠自己的货币打赢国民党，现在反而被质疑不能管货币。但这种观点如果影响政策，就真的危险了。这些人的核心观点是，中国离不开美元，所以人民币不应该独立。翻译过来就是，中国不应该有金融主权。你们看现在的局面，美国为什么敢打贸易战？为什么敢加关税？为什么敢金融制裁？就是觉得中国离不开美元，可以为所欲为。但现实是，美元体系已经在崩塌边缘了。关税和汇率是硬币两面，要么加关税，要么贬货币。现在关税加不动了，那就只能贬货币。2025年下半年，美元很可能大幅贬值，到时候全世界的钱往哪儿跑？欧元、日元、英镑都不是，真正的避风港应该是人民币。但我们准备好了吗？很遗憾，没有。我们的人民币到现在还没建立真正的主体性，我们的定价还是基于外汇，基于一篮子货币，而不是我们自己的资产。我一直建议让人民币跟工业用电挂钩，建立自主定价，但这个建议遭到强烈反对，有外资机构的人甚至愤怒地质疑我。现在香港要搞稳定币，方向是对的，但千万别搞成美元稳定币。港币跟美元挂钩，港币稳定币就是美元稳定币。美国正打这个算盘，通过美元稳定币建立第二美联储，解决美债危机，这是明摆着的阳谋。我们要搞稳定币，必须以人民币稳定币为主，建立国家储备局，储备战略资源，发行资源，稳定币。现在我们正处在历史的十字路口，美元体系在衰落，人民币体系在崛起，这是两个生态的转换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最重要的是维持平衡。一旦平衡被破坏，两个生态都可能崩塌。所以现在不是硬碰硬的时候，我们需要时间。作为普通人，我们该怎么办？第一，配置黄金。为什么？因为在人民币主体性建立之前，我们需要临时的价值储存工具，建议70%资产配黄金。第二，关注股市机会，但要谨慎。短期操作占3-4成，但没有确切信息就持现金。6月份特别关键，美股、美债、美元的高位平衡很脆弱，随时可能三杀，那就是历史性机会。记住我说的核心观点，钱的本质永远是信用和共识。美元看似强大，实际是庞氏骗局。人民币有潜力成为真正的世界货币，但需要建立主体性。最重要的是，货币问题不只是经济问题，更是主权问题。没有货币主权，就没有真正的独立。美元霸权不是因为美国多强，而是通过精心设计的金融安排建立的。从布雷顿森林到石油，美元每一步都是计算好的。现在轮到我们了，我们有最完整的工业体系，最大的市场，最多的外汇储备，
我们完全有能力建立自己的货币体系。问题是，我们有这个决心吗？敢于打破旧秩序，建立新秩序吗？我相信答案是肯定的，因为这不是选择题，是必答题。美元体系衰落已经开始，我们不可能永远给废纸背书。想象一下这个场景，当全世界都在用人民币结算，当石油开始用人民币定价，当各国央行储备人民币而不是美元，那将是怎样的历史时刻？那个时刻不会太远，可能比你们想象的来得更快，但只有准备充分的人才能抓住机会。所以我最后问你们，你们准备好迎接这个历史性变革了吗？你们敢于相信人民币的未来吗？你们愿意为这个变革做准备吗？如果答案是肯定的，那就点个赞，转发给你们的朋友，让更多人知道这个5000年的秘密，让更多人了解美元的真相。记住，币字藏着的秘密就是信用和共识的力量。美元的庞氏骗局终将崩塌，人民币的时代正在到来。不要忘了订阅我的频道，下期我会继续为你们揭露更多金融世界的惊天秘密。我们下期见。评论区告诉我，你们觉得美元还能撑多久？你们认为人民币什么时候能真正崛起？期待你们的观点。